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翔样。那这一次来到这个极速领域的第12集。那这一次呢，我们要玩的模式就是个人竞速。那我们一样先按对战房间，创建房间，个人竞速。那这一次呢，我们要玩的地图是这一个一路向影吗？应该是一路向影。那我们就先等一下，看看有没有线上的人要来跟我们玩。好，那各位观众，我们只等到两个人，所以呢，这一次就是三个人一起比赛，就是这样子。这边呢，就是会给你自己跑。那它刚刚旁边有一个，好像是你放在上面的样子，好像是这样。大家不要按，因为按了会让它更慢，让你自己的速度。然后这个就是我刚刚说的，它这边呢，它这个就是中间有那个洞，所以呢，你按这个的话，就快。这边就是，好，那我们开跑，那我们再过去一下，就是最低。这边有节奏，来个稍微好，很好。终点，那大家都完成了呢。那各位观众，我们这个极速领域的第12集个人竞速一路向影就先到这边。那大家喜欢我影片，请记得帮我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。那大家下次见喽，大家再见，拜拜。